今天就到了我们家布置圣诞树的日子了，应该比别家要轻松很多吧？毕竟我有10个帮手呢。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你看啦，哎！先找哪一个呢？我也不知道，试一下。这个吧，可以做。哦，这个最上面的。我这为什么？不闷，没事了。扯不动了。扯不动的我来扯就好了。扯不动了。为什么把塑料袋全部掏出来啦？乐啦？星星。蝴蝶结。小水。小铃铛。这边4个，那边2个。乐啊乐啊！关你在里面了，好不好？你们把你关在里面，天天过圣诞节，好不好？干嘛呢？都不能吃的啊！树装好了，栅栏也装好了。感觉好像差一点什么，差一点雪。这个就是人工造雪粉，我来给大家变出来雪。适量的造雪粉加上适量的水，搅拌充分以后，它就成了人工雪，不能吃的啊。这个不是猫砂啊。通过我高超的造雪技术，我们现在得到了很多的人造雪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，天地一片苍茫，一剪寒。喂。我还是觉得这个雪不是很安全，我现在要把它扫掉。辛辛苦苦造出来的雪就得这么扔了，很可惜。但是没有办法，因为如果家里是有小动物或者是小孩的话，这样的东西还是不是很安全，万一误食的话。